Hello，大家好，我是华晨美麦手机的老师阿豪，今天来看一个粉丝朋友寄过来一个苹果11，是国行128G 的，然后购买平台的话是在某鱼购买的，然后是购买之后发现电池不太耐电，然后是来换一个电池的，然后像这个机子的话，等一下就帮大家排排坑，就是说为什么某鱼某钻的机子不要去购买。因为你感觉能捡漏的东西，你是捡不到漏的，它基本都是被别人当水鱼给宰了。好，等一下看完这个视频就知道了。现在先看一下这个苹果11的沙漏数据，可以看到全部是正常的。然后它沙漏显示是93.4的电池寿命，然后是寿命还挺高的，怎么会存在不耐电的情况呢？然后看一下爱思。爱思是这边是88%。先来说一下为什么这个机子是个坑啊？我来看一下，这个镜片就不太正常了。难道是免费赠送的真正的蓝宝石？可以看到非常的蓝。我拿一个正常的机子来看一下，它不会是这种蓝光的。可以看到对比一下就很明显了。然后可以看边框，边框看的话就看卡槽位置，卡槽拿掉，然后里面是有个码的，是有个型号码 A 多少的，它这个也是没有的，正版都没有，正版都没有码，就是这个壳是一个组装壳，就基本是只要是假壳，基本都是组装机啊。然后拆出来看一下吧，然后拧的话是很轻松的。完全就是没有原机那种硬的感觉。还有像这种平台购买的国行机，就是一定要查一下这个序列号。然后可以看到这个机子还是真正国行的，还不是美版改的，还好不是美版改。然后看一下里面什么情况，看有没有情况是不是就是换了个壳而已。可以看到这个完全就是没有打胶的，很好拆，简简单单就把它拆开了，看直接就取下来了。关一下机先。打开就非常明显了，脏脏脏，这个脏。然后可以看到这电池是斜的，它就是换过壳的证据。可以看到这个面容松动，修过面容的。然后可以看到这个有个铁片，然后这电池位置有个铁片也是没有了。我现在把它电池抠出来。我现在来讲这个屏，可以看到贴这些基本这个屏问题就很大的，但是它这个是原内屏，就是换了一个触摸 IC 的苹果11上不换的话会显示屏幕更换，它就不能在闲鱼上炸出去了。我也看到这个有个章，还是5月20号的机子，上个月才组装好的，然后就是挂闲鱼给炸出去了，买到就炸了。然后可以看到这有个章。然后其他就很明显了。看一下主板，主板是缺了个铁片，这里有个铁片，然后这里有个铁片，没有了。然后原壳的话，这里有个防水标也没有了。然后电池斜的，换了电池面容，还好这个还不是 X2 改的，还是真正11的，因为有两个摄像头，X2是只有一个。然后很重要一点，然后那个说一下。好，这边这主板不用下就知道它封尘过了，可以看到这边有个二维码的，它这个二维码直接是封尘的时候那530啊，直接就擦干净了，直接就没有了。就是这个主板也是封尘维修过的。
好，看到这个贴纸也是后贴的贴纸，拿一下就起来，就是这位置拿。我看这机子有没有拆过，像我们那种很漂亮机子也要看。这里有那种明显的手指纹印的，很明显手指纹印，原装机是不会这样子的。像工厂他们标，像苹果标准流程生产出来是不会沾有指纹那些的。像某鱼某钻的机子，你就算走验机平台，他们也不一定验得出来，因为他们给的验机时间真的太短了，就几分钟，他们就几分钟过一台机子，然后是很不靠谱的。好像这种其实就是完全就是翻车了，可能你是买的时候是捡到一个漏了，然后到手用起来又没什么问题，但实际里面什么情况你是不知道的。像这个就是总结起来就是。主板有分层维修，就是等于大修了，然后面容有维修，就是修了面容，然后是组装壳，然后是换了屏，就是这么多张就很明显了，然后导了个 IC，然后他胶的话也不重新贴一张胶，专业点重新贴个好一点的胶嘛，他胶也不贴，然后这个机子本来是要换电池的，然后我是。测了一下，这个主板有漏电，然后修的话也划不来了。就是我等下把铁片补回去，然后贴个胶，然后就发回给本市了。就只能是这样子，因为它主板维修过，你再动的话划不来。它可能不小心动了，它就黑机不开屏了。这种我们就叫炸弹机，炸弹机也叫按命机。这炸弹机不是说会爆炸，它只是说它问题暂时不会出现，可能你用一段时间它就出来了。而且是不能修复的，像这种修不过的，下次再修就可能变成二修、三修，很麻烦的。然后最后说一句，大家不要去捡便宜，去平台买二手的机子，因为平台确实有漏检，但是那几率很低。你要10台里面有一台、9台是坏的，你要是运气好能买到那台好的还好，你要买不到你就砸手里了。然后现在贴原胶回去，然后补一下铁片，就只能是这样子了。